雷神弟弟叶姆海姆斯沃斯主演的 ID4 星际重生票房口碑都好差，但是和女友麦莉希拉复合后感情越来越甜蜜。两人15日在加州马布里的餐厅进行晚餐约会。根据美国八卦杂志报道，目击者透露，莉艾姆一直讲幽默的笑话，麦莉则把头轻靠在男友肩上痴痴地笑，两人前后大概亲了4-5次。哦，这样公开放闪虐死单身狗啦。小两口从餐厅走出来，麦莉依偎着男友，左手紧紧勾住手背，旁边跟着两个工作人员，小两口一边等车一边有说有笑。后来发现狗仔在前面偷拍，男方两只手交叉摆在胸前，竖起中指，看起来像是在摆 pose， 十分搞怪。麦莉也用右手对着镜头比中指，不过两人的心情完全不受狗仔影响，依旧开心大笑。但不少网友表示，麦莉看起来比以前健康许多，有点难想象个性严谨的莉艾姆会对麦莉如此着迷。Summer, winter.